尊老大要介绍的俗语是：大陆沿海讨海人认为鱼类上好食的部分，冲刺、鸡仔肚、白腹仔尔。冲刺、鸡仔肚、白腹仔尔。冲刺所指的是枪仔鱼鳃的部分，鸡仔肚所指的是石斑鱼的胃，白腹仔尔所指的是白腹仔鱼的背部的所在。这个部分拢会使人永生难忘。即摆要介绍的鱼仔类是枪仔鱼。枪仔鱼分白枪、乌枪、西巴枪、鸡人枪等，伊是属于沿海洄游性的鱼仔类。鸡仔鱼有青石斑，是属于沿海、深海、沉底、单独掠食性的鱼仔类。白腹仔是属于沿海洄游群聚掠食性的鱼仔类。谢谢。